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8月1号星期六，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中国北斗系统起航，构建太空丝绸之路。我们就今天讲北斗，就是中国的北斗全球卫星导航系统。那么它是7月31号正式开通，在北京举行仪式。那么国家主席习近平参加这个开幕式启动仪式习近平就宣布北斗系统开通习近平在这个开通仪式上这么说，他说北斗系统的建成开通充分体现了我国社会主义制度集中力量办大事的政治优势，能够提升中国的综合国力然后等等等等等，当然就是还是要重新讲一遍这个集中力量办大事的这个目标那么北斗系统是6月23号在西昌卫星发射中心用长征3号乙运载火箭将北斗系统的第55颗导航卫星就是最后一组最后一颗全球组网卫星发射预定轨道，然后就开始组网就建成了就等于是全球的这个覆盖性就完成了那么大概是一个这样的过程那它的构想是在80年代有项目的构想，那么是在1994年正式启动，然后进行了26年的这个研制和开发那么现在就完成了全球组网，现在正式开始提供服务。其实它是在2000年开始就开始提供服务但是当时的服务并不算正式的服务那么现在这算是一个正式的服务。这里面有一个背景这个背景就是海湾战争1990年的海湾战争，当时伊拉克入侵科威特那么美国和联军就是打了一场这个海湾战争，当时的代号叫沙漠风暴。这场战争对中国的冲击非常大这个关于这场战争的这个纪录片全国上下都在播放。这个其中最冲击最大的就是战争模式。这个战争模式呢，当然最核心的就是像是的信息战，就是卫星精确制导武器，它的那个准确度打进去准确度，那对于中国，特别是对中共高层当时的江泽民非常重视那么然后就开始改变整个的策略。其实最核心的就是对军队的改革然后就往上推到后面是什么？为什么会做这个全球卫星定位系统？当你要做一个卫星制导武器的时候，你一定要有个信号源指挥它，你就必须要有个全球定位系统。你没有全球定位系统，你卫星跟着哪个地图走呢？就没有办法。所以你看美国的导弹体积很小，为什么？因为它整个的系统已经是现成的，它里面装一个卫星追踪信号就可以，然后跟着信号找到它自己定自己的位置。导弹最难的地方是什么？给自己定位，把自己定好了位置，它就知道往哪飞。如果它自己没办法把自己的位置搞清楚，它就不知道往哪里飞所以它首先要有一个地图，全球的地图，然后有一个全球的地图之后，还有卫星导航根据这个全球地图把你的位置定好位，然后这个导弹才会向一个我要去的位置精确制导。这是一个这样的系统。
就是中国在开始追赶，我们也要信息化，信息化怎么办？发现我们没有导弹，我们有导弹，但是我们没有指挥它的这个卫星定位系统，所以94年就立项，就开始启动，干了26年，搞了26年，现在完成啊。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讲？原因就是这是个非常重要的，对中国来说，这是个非常重要的战略项目啊。那么中国不仅仅是要摆脱，大家都知道 GPS 啊，GPS 当然是美国的啊，美国发明的，所以其实你现在看的当今最重要的科技产品、科技产品，大部分都是来自美国啊，所以为什么它强大？强大的原因就在这里啊。那么 GPS 我们当然知道，我们开车出门要用 GPS 导航。GPS 最重要的是给你一个信号，你拿到这个信号，然后就根据这个信号来给自己定位，然后再在地图上找到一个位置，然后你只有找到自己的位置，你才能够找到去目的地的路径，这就是导航 GPS 的原理。那么中国的想法是什么？不仅要摆脱北斗的价值就在于它不仅仅要摆脱对 GPS 的依赖。你想一下啊，那如果你的导弹在依靠 GPS 的信号来飞的话，如果它突然对你的信号进行屏蔽的话，你的导弹就没地儿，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不知道怎么飞了，对吧？所以中国首先要做的是什么？就是摆脱对 GPS 依赖。当他有一套自己的系统呢，不仅要摆脱自己对 GPS 依赖，而且要挑战 GPS 的地位。这就是中国在研制自己的卫星导航系统的时候，它的战略意图。它的战略意图不仅要摆脱依赖，而且要挑战它的地位。为什么？因为 GPS 现在基本上是全球垄断啊，全球垄断。那么中国的北斗卫星导航系统94年启动，然后2000年完成这个北斗1号。北斗1号其实是一个实验性的这个系统啊，然后到了2012年就完成了北斗2号系统，然后现在2000年完成了这个北斗3号系统。那么就是等于就是提供一个通信级别的这个服务啊，那么标志的这个就是3步骤啊，2000年94年开始，2000年启动1号，2012年启动2号，2013年2020年正式投入服务啊。那么中国号称全球已经有120个国家和地区使用北斗系统啊，中国一讲这些数字的时候，大家就直接打1折就好了啊，打1折就好，这通常都是水分啊，在宣传稿上面。那么最初呢，北斗卫星导航系统肯定毫无疑问是首先服务于军事用途啊，然后慢慢的现在就开始啊，大家你上网看一下就知道，在国内关于北斗系统的这种炒作，已经把股票炒到天上去，把这个投资炒到天上去啊。那么当然中国在搞一个这种级别的应用的时候，中国有优势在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就是独裁优势啊，就有些人讲的叫低人权优势啊。什么叫独裁优势？就是它可以强迫大家安装啊，强迫手机里面要安装这个北斗导航系统啊，类似这种啊。那么上个月北京市政府要求北京35000辆33500辆这个出租车统一安装北斗系统啊，它就说这个它的应用啊，首先第一个，它的应用可以强迫进行。大家要知道啊，我们在很多科技应用方面，
它必须有大量的用户在使用的过程当中，这个产品才会往前跑。你比如说我们讲大数据，大数据的应用，它大数据你必须要有很多应用，你才能够在应用的过程中往前进步啊，往前发展，或者是往前研制啊。那么中国，你比如说大数据啊，大数据中国采集个人信息没底线，所以中国的大数据应用比其他国家都来得更强大的原因就是这个原因，因为中国没底线，你基本上中国的 APP 后底下都是在扒个人的这个个人信息的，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中国在这些领域都是这样的有所谓的优势啊。那么它第一个，它有强制啊，或者是没底线的这种安装。这第二个呢，就是海量用户量会很大，用户量很大其实是个优势，对一些产品来说是优势。你比如说，我们举个人工智能，人工智能其实它也必须海量使用。我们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抖音啊，抖音是人工智能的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产品。前提是什么？前提就是必须有大量人使用，它在大量的用户使用的过程当中，不断的优化它的算法。其实它背后，抖音的竞争优势就是人工智能。人工智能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在看视频的过程当中，它不断的测试你的胃口啊，你的偏好喜好，你喜欢看什么，它就不断的推送你喜欢的东西。当它这个算法越来越精确的时候，你就会一头扎在里面就拔不出来，因为它非常的精准的把你想看的东西提供给你。那你想一下，抖音有数以亿计的用户，它的这个算法的这个演进速度，那个比你只有100万计或者是1000万计用户的这种进步的速度，那是不能比的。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中国是有优势，这一类产品中国是有优势的啊。所以你可以看抖音很厉害，抖音很厉害的背后是什么？背后就是算法。算法的基础是什么？就是用户量啊。你比如说像抖音的它的母公司叫这个北京这个数字跳动啊，数字跳动的第一个产品是什么？每日头条啊，每日头条的核心竞争力是什么？和抖音是一样的，就是人工智能，就是算法，根据你的偏好向你推送你喜欢的内容，那不断的改进，所以它有了每日头条，然后才有抖音，然后在海外推送，把这个产品送到海外去，就是 TikTok 啊 ，TikTok 它的优势就在这里啊。那么这是一个，就北京市政府要求北京市的出租车装北斗，然后像华为、像小米这种啊，像一加这种国内的品牌打招呼呗啊，装上啊，装啊，那就都装上了，所以他就开始迅速的推广的技术啊，这种技术的应用层面就变得非常的广泛啊。那么中国呢，就非常热衷于向世界推广自己的这种它当然某种程度上是炫耀啊。那么这个北斗卫星导航系统的首席设计师杨长风啊，他在一个场合说，他说中国的北斗系统也是世界的北斗系统，全球卫星导航市场肯定也是北斗追求的市场啊。那么它目前北斗这个导航系统就基本上已经覆盖了全世界的了啊。如果我们大概的看一下哈，现在全世界啊，我们知道的第一个是 GPS 啊，GPS 就是美国最先出来，然后还有2个，其实在全世界还有2个系统，一个系统就是俄罗斯自己搞自己的系统，
大家要知道，俄罗斯首先搞自己系统原因是什么？当然还是因为导弹啊，首先就是因为导弹。如果俄罗斯没有自己的导航系统的话，它的导弹也是不行的。因为现在民用级的这个 GPS 放出来的民用级的这个定位信号，它是有一定的误差的，它没有把精确信号放出来。因为第一，民用系统不需要这么精确啊；第二，我不能给你用你的武器来打我吧，所以它放出来的信号是有误差的。所以俄罗斯开发一个自己叫 GLONASS 的这个卫星导航系统，欧洲开发了一个伽利略的导航，加上北斗，现在全世界有4个卫星导航系统啊。那么全世界会慢慢的分出2个阵营啊，一个阵营是亲中阵营，一个阵营是亲美阵营啊，大概是这样啊。那我们来比较一下这个北斗系统到底和这个 GPS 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啊？哪个更优胜啊？到底现在这个北斗卫星导航系统到底是个什么样的级别啊？所以我们从一样一样来比较啊，我们来做功课啊。第一个信号北斗用的是3频信号， GPS 用的是双频信号。这一听我们就知道3频信号肯定比双频信号这个来的先进啊，这就叫后发优势。就是当你比这个前面的人晚做的时候，你就可以用最先进的东西，这就叫后发优势啊。所以3频信号比双频信号好在哪里呢？这个第一个提高可靠性提高啊，第二个这个数据处理能力将增强，第三个就是能够提高效率啊。那么这有优势啊。那么如果你其中有一个这个信号出了问题，你还有2个可以用，所以实际上三频信号北斗用的3频信号是有技术上的优势的，它比 GPS 有技术上的优势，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叫这个定位模式啊，定位模式 GPS 叫无源定位。什么叫无源定位？ GPS 的卫星发出定位信号，然后你的手机，你的任何一个设备接收这个信号就可以进行定位，你不需要跟卫星沟通，你只需要接收就行，这叫无源定位。你的接收设备是没有信息源往上发送，但是北斗系统不同啊，北斗系统是有源定位，它最初是有源定位，然后中间第2代用的是无源定位啊，第3代又是有源定位啊。那么有源定位模式呢，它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它要跟卫星沟通，它要收到卫星信号之后，它要发个卫星信号回去啊。那么发个卫星信号回去，这就出现了一个什么情况呢？出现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它会占用更多的带宽，对吧？你要跟它沟通嘛，所以有上行有下行啊，会占有更多的带宽，会降低你的精度，因为你的位置也会影响和卫星的沟通啊。当然，这里面还有一个用意啊，什么用意呢？就是你的位置卫星是知道的，理解吗？这个用意就很深了。这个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卫星系统能够掌握和它产生链接的所有的设备的位置，因为你只要把你的信号发送给卫星，卫星就知道你的位置。这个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东西。GPS 在这个领域的好处是什么？好处就是我只要3颗卫星我就能定位，我能够拿到3个卫星的信号，我就能够定我的位置，这是第一个。第二个， GPS 是不知道我在哪里，我只是接收它的信息啊，我不需要暴露我的位置给 GPS。 但是北斗系统不同，北斗系统是你要发个信号给卫星，你发了个信号给卫星，其实呢你的位置就暴露了，
所以这里面在这个里面，大家理解这个中间的用意吗？这个中间是有用意的，就是你可以看哈，中共是个独裁政权。什么叫独裁政权？独裁政权他在所有的事情上都有一个非常不可改变的用意，就是控制。他什么东西都要控制。你比如监控，为什么装这么多系统监控？他要监控大家，控制，他都是要控制。北斗系统，他也是要控制，他背后的用意还是控制。我们且不说从技术层面的问题啊，这是第二个啊。第三个，卫星定位系统一般是由三个部分构成啊。一个部分呢就是空间这个卫星啊，天上飞的这个卫星提供什么呢？提供信号啊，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地面的这个监控，地面监控什么呢？就是监控卫星，跟卫星沟通啊，地面的监控部分。还有一个部分呢，就是用户的接收的这个部分。这卫星导航系统通常就是三个部分啊。那么美国的 GPS 呢，在全球建了5个，所以呢，它这三个部分构成什么呢？构成地面的监控部分，有这个监控站、主控站、注入站啊，这三个控制卫星的这个部分啊。那么 GPS 呢，在全球建了5个监控站啊，1个主控站和3个注入站，保证这个卫星的正常运行，因为它控制这些卫星。那么这些监控站全部都在美国境内啊，好在呢，美国呢有在太平洋的夏威夷，还有这个关岛，还有这个印度洋的这个和大西洋，它都美国领土还是分布在全球，它就全部分布在全球的这个监控站，美国全部都有啊。那么中国也是啊，中国把所有的监控站全部放在中国国内，但是中国的这个纬度跨度不够，这对这个北斗的这个精度啊或卫星控制是有影响啊，有影响。这是北斗的劣势啊，在这个监控站的布局上，对北斗卫星的影响是很大的啊。这是第三个。第四个，这个我们叫卫星定位系统最核心的是什么？就是精度啊，精度就是你到底有多大的误差啊，到底误差。GPS 多少 ？GPS 号称已经到了厘米级 ，mm 已经到了厘米级啊 ，mm 是毫米啊，已经到了毫米级的精度。当然，我们讲的是精度分3个指标，第一个是水平精度啊，就是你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它是水平精度。还有一个呢，高度精度啊，高程精度，就是水平面1米，海拔1米和海拔2米，还1.2米，就叫高程精度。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这个速度测速精度，就是一个移动的物体它的速度的测量。那么 GPS 的精度目前是最高啊，那么它水平精度已经到了 mm， 就是毫米级啊。毫米级当然它不是个应用层面，它只是一个就是测量层面啊。那么它号称可以到，我们就不说毫米啊，就说厘米都已经很厉害了，对吗？那么北斗系统的精度是什么呢？北斗系统它在中国地区啊，在中国地区和其他地区差别是很大的啊。它的平均在中国地区的水平精度达到 2.5 米，它声称的啊。那么在其他地区，它的水平精度达到10米。高程这个GPS 的这个高程的精度和水平的精度差别很大，它的水平精度非常高，但是高程精度就没有，就差10倍。你比如说这 mm 啊，就是水平精度是毫米级，
那么高程精度就是厘米级。但是中国的这个北斗呢，它的高程精度和水平精度是一样的啊，所以它的情况差不多啊。这就是中国的北斗的情况，就是说它的精度还是没办法跟这个 GPS 相提并论啊。GPS 的这个精度非常的高，我们举一个例子啊，美国的这个导弹啊，非常的精确制导，精确到什么地步？从太空中找到一栋房子啊，找到那栋房子，再找到那个房子的左边的位置啊，找到左边位置，再找到一个厕所啊，这个厕所，然后找到这个厕所，再找到这个厕所的气窗，在气窗的中间第一格进去打进去，这就是美国导弹的这个精度啊。你说我们不说那个什么。我们不说那个什么看什么牌子啊，看手机啊什么的，我们不说那，我们只说美国的这个巡航导弹的精度，它可以做到这个程度的话，说明它的这个 GPS 的精度是非常高的。如果 GPS 精度一低，你导弹就会更远，这误差就更大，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况。那么北斗在这个领域，精度这个领域呢，还是差别还是很大的啊，差别还是很大的。这是第4个。第5个GPS 的卫星的寿命一般是8年啊。GPS 因为它相对来说它的卫星的这个比较简单一点啊。那么北斗卫星的寿命是5年左右。那么现在就是在它发射卫星的过程当中，这个已经不断的有卫星已经开始老化失效的了啊。那么它也不断的。你想5年跟8年差3年，那差好多的啊！这是第一个，就是卫星的寿命啊，比较差别很大啊。那么这是第一个。第2个，芯片 ，GPS 也是个芯片，这个北斗也是个芯片。那么中国自己开发这个芯片。那么投入就非常的大，所以中国的这个北斗的芯片的价格就很高啊 ，GPS 就相对便宜很多，因为它大量的应用啊。那么北斗如果它也大量的应用的话，那么芯片的这个价格也会降下来。但是目前北斗的芯片的价格还是比较高啊，这是第6点。第7点，那么中国在推广这个北斗的过程当中，用的是什么？用的就是强制安装啊，用强制安装，好吧？大体上就是这个 GPS 跟北斗之间大概这个差别就是这样啊，差别这样。那我们来评价一下，北斗系统，第一个，这个北斗系统对中国绝对是有战略价值啊，为什么？第一个，从军事的角度来说，中国没有自己的卫星导航系统，它就没有办法建立一个它的精确制导武器的一个基础设施。没有这个基础设施，所谓的制导武器，如果中美之间打，你想一下，中国的导弹在用 GPS 的信号来制导去攻击对方，如果中美之间发生对抗，美国会让中国的武器收到这个 GPS 信号吗？有没有这个？他会不会阻止他接收这个信号？我觉得会吧。啊，所以这其实是一个威胁嘛，是不是？所以首先从军事的角度来说，中国必须建立自己的卫星导航系统，这是第一个角度。第2个角度。卫星导航系统其实在现在的我们的生活当中应用非常的广泛啊。那么在这么广泛的应用当中，中国没有一套自己的卫星导航系统，其实是有影响非常大啊。所以特别是中国作为一个大国啊，崛起中的大国，它和美国之间的关系又是一个这样的关系。所以它其实对中国来说并没有太多的选项，它必须搞一套这样的系统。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啊，那么中国北斗系统对中国来说是有非常重要的战略价值，这是第1条。第2条，
中国用了26年，投入多少成本不知道，没人知道。中国在这个项目上投入的钱海量的资金，但是有一个数据啊可以反映什么数据？在这个项目中，中国投入了多少人力？50万人。北斗系统投入的资源是50万人。现在我们讲的是现在是50万人，一开始可能没那么多，很多越来越多啊。50万人做这个系统，那么可见这个系统的投入的规模是非常的大，不是一般的大，是非常的大啊。那么刚才我念了习近平的讲话，习近平把这个北斗系统和集中力量办大事啊，社会主义优越性联系起来。你可以看一下啊，大家还记得美国有一家公司叫 SpaceX 吗？就是这个特斯拉的老板啊，他搞特斯拉的时候，他先搞的 SpaceX， 要搞他上太空啊，然后呢想了一下，不行，我还得研究一下这个电池啊。其实他先研究电池啊，然后再不行，我光搞电池不行，我得搞个应用，搞了个特斯拉出来汽车，然后他这边又搞卫星啊。特斯拉干一件什么事情啊？就是说 SpaceX 干了一件什么事情？回收卫星，而且现在它不仅仅是单颗卫星上天然后回收，它是双颗卫星、3颗卫星，火箭回收火箭飞上去发射卫星，然后再回来。美国太空总署以前发明这个穿梭飞机啊，叫什么太空梭啊？叫太空梭，就是航天飞机。航天飞机是项目最后终止了。终止认为那个项目不成功，为什么？因为它还是不稳定。但是你看一下 SpaceX 才几年时间，它就已经可以做到发射卫星回收，不仅回收，还是一个若干个发射火箭，若干个火箭同时回收。这是一家几年的公司，中国用了26年，50万人啊，最初多少人不知道，现在是50万人在研制这个北斗系统，这叫社会主义优越性嘛？你对比这两个，你就知道习近平讲的那个话多么的荒唐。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当然毫无疑问，在这件事情上投入巨大，其中核心的问题是什么？核心的问题是中国的科研体制和中国的军工企业的系统和科研体制，这两个东西往中间一放，才会变成一个这样的结果。我们且不论这个技术先进性，这个商业上的成功与否，我们先不说这个，我们就说简单的这个判断，要这么大规模的投入，你才能把这件事做成。你看看 SpaceX 火箭的回收，你就知道两者之间的差别在哪里。两者之间差别在2个地方，第一个创造性，第二个市场的力量，它全部都是市场。SpaceX 完全是私人的机构，完全用是市场的资源，股市给的钱，拿的市场的资源，政府1分钱都没有掏，但是美国已经可以做到回收火箭了。这就是社会主义和资本主义他们的优劣之处，你看得一清二楚，对吧？这是第3点。第4点，北斗围绕着北斗啊爆炒的各种股票，大概有3-5年时间了啊。那么这个中国股市在这件事情上，中国的股民在这件事情上已经付出了非常多的这个资金。那我可以告诉大家，等这件事情一出来，那就是一地鸡毛。为什么？那些故事不靠谱啊，这故事不靠谱啊，都是骗股民的钱啊！这是第4个。第5个，北斗要追赶这个 GPS， 以10年为单位吧，还是要追赶。为什么？除了把这个技术开发出来以外，真正能够发挥影响力的是什么？是应用，商业应用。
你只有在商业应用取得成功，你才能真正的成功。北斗系统现在只是开始，仅仅是开始。它有更大的作用吗？就是你必须在广泛的商业应用层面取得成功，北斗系统才叫成功，现在还不算成功，这不叫成功，现在只是开始啊。好吧，我们就大概就把今天的这个主题就讲到这里啊。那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呢，口播一段赞助信息啊。那么感谢尊家金融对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啊。尊家金融是智能化投资顾问平台，美国 SEC 持牌机构，20年量化投资的经验，美国 SIPC 为每个账户提供上限50万美元的保障啊。那么尊家金融的智能投资服务面向高净值人群，打造服务百姓的产品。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们下方的视频下方的这个简介，我们等这个直播完成之后，我会把他们的简介贴到下面的这个我们的视频介绍当中去啊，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好吧 ？OK， 我们下面就进入我们的互动环节。进入互动环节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啊。那么进入互动之后呢，我还是要提醒大家一下啊，就是请大家不要聊天，提高我们的沟通效率啊，情况、问题、观点，好吗 ？OK， 我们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好，鸣谢一下 ，Sophie 萌，谢谢 ，Benjamin 姚，谢谢姥姥王，谢谢王先生平安，五湖四海朋友平安，阿弥陀佛平安，OK， 贵人111，谢谢王老师，你说的从普通到核弹级别的措施是什么？可以具体举例子吗？你问的是什么问题？普通到核弹级别的措施，你说的是制裁吗？制裁就太多了，普通到核弹级别，如果针对香港，核弹级别就是取消香港这个美元结算的就是不能使用美元结算系统，就是核弹级别。那整个的香港的这个香港连续汇率就崩溃了。香港连续汇率崩溃了，整个金融中心就没有了，所以这是核弹级别，你再往下推不就是普通的吗？啊，好不好？啊，无疑，谢谢 Lancelot 曾，谢谢。这样连续做节目，开启名字太不容易，希望王先生坚持啊！是的，我们已经坚持1年多了，我们会继续坚持。山根童，谢谢，早晚必看王先生的节目，一般再重新听一遍。健太郎，谢谢啊。好，观点，所谓北斗就是个笑话，就跟中国的龙芯一样，忽悠国人罢了。专业人士一看就知道，跟 GPS 比，误差天差地别。OK， 情况我是学测绘科学专业，我有一个同学也是学测绘的。GPS 方向的，可以这么说，北斗的精度不会超过 GPS， 差别是多了3颗地球同步卫星，在中国甚至亚洲地区精度会好些。目前市场没有单独北斗的芯片，都是需要兼容 GPS 的。但是北斗最重要的问题是成本高，非常正确。民用市场化不行，现在主要靠政府强推，比如物流、货车之类的。真的以为是3个臭皮匠能当诸葛亮吗？呵呵。北斗的成本高，当然跟它的这个市场规模有关系啊。如果市场规模上去之后，它的成本也会降下来。但是核心的问题是什么？我觉得核心的问题还是你的应用的开发，就是商业化其实是你要把这种服务变成产品。那么你有足够多的服务商，把你这个服务
把这个制造商把你这个服务变成一个产品，在市场上卖，而且不仅在市场上卖，而且能卖出去，这才叫应用啊，这才有价值，它才能产生影响力。如果你有一个供应商拿你这个技术去开发完了以后跑到市场上去一推死掉了，另外一个又来又一推又死掉了，然后一堆的人拿着你的技术去开发又死掉了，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没有人会拿着你的技术去开发这个产品，因为都死掉了。为什么会死掉？刚才这网友说的，成本太高，我没办法推不出去，推不出去的后果是什么？就大家都死掉了。那么如果大家都面临一个这样的情况的话，就再也没有开发商为你这个服务去生产产品，你这个技术就没有办法应用到这个社会层面上去。如果在商业上不成功，那你这个技术就是完蛋，你只能部队用一下吧。但是如果只有部队在用，你想一下，它这么大天量的这个开发成本，只能由部队来背的话，或者是军事用途来背的话，那你想想这个军事用途的成本得多高？那你就是歼20的产品 ，F-35的成本，那就是隐形战机最先进隐形战机的成本，然后你只能拿到歼20的这个产品出来，就是一个这样的结果。那后果是什么？我就不说了啊。观点：美国民用技术是从军事科技退役转给民用，中国没发展成功便说会飞天，你懂中间的分别吗？基本上美国大部分的应用，互联网就是军用技术啊，互联网就是军用技术转为民用的。为什么？互联网它当时的思路是什么？就是如果我有一个通讯枢纽啊，通讯原来是有个枢纽的，就是一个中心节点，然后跟各个点连接，保持通讯啊。打仗我需要一个通讯枢纽来负责战场的各个通讯，但万一我这个枢纽被炸了怎么办？那我其他的我不整个的通讯就完蛋了吗？我通讯完蛋，这战场怎么指挥？那么仗没法打了。所以通常一出现战争一上来就会找那个通讯枢纽在哪里，我把它的通讯枢纽炸掉，我只要炸掉它的通讯枢纽，这个战场我就控制住了。像美军在想这个问题怎么办呢？那我就不设一个通讯枢纽，我就让他们各个点之间自己连接，你就没办法，你炸掉一个节点，我还有其他的节点在互相连接，这就是互联网。互联网是这么想出来的，然后互联网这么想出来后，推广到市场上去，市场上一发现这个是好东西，然后大家就开始互联网就这么出来了。美国大部分的很多的应用，包括 GPS 也是一样的。GPS 原来就是为了导弹精确制导。什么叫精确制导？精确制导就是我要打这个厕所右边那个窗口，从那个右边窗口进去，那就叫精确制导。那叫精确制导。那你精确制导，你首先要有个地图，然后还有个信号，让它去定位，定到它位，你才能够飞到你想去的地方啊。所以美国的大体上这个思路都是朝这方向走啊。情况，国内好多所谓的北斗 APP 说告诉你收到哪儿北斗信号都是假的，无论 GPS 还是北斗，都是在室外才能收到信号。那些北斗 App 只是从网上下载卫星的轨迹显示出来，即使在室内也显示，就知道所谓的信号强度是假的。OK， 观点，对于中共来说，军队一定需要北斗，砸多少钱都得上，民用方面肯定比不过 GPS， 现在就是尽量割点韭菜回点本，是这个思路，这个思路是对的啊。观点，出了中国，华为都没人放心用，还会用北斗吗？而且中国之外定位精度10米没法用，
所以北斗系统是一个必须砸钱，但是浪费金钱也没啥大用的鸡肋。所以我支持中共玩命砸钱搞北斗，这样 CCP 的财政见底更快，好吧？情况，我们是 GPS 模块代理公司，现在的定位模块都同时支持 GPS、伽利略、格拉纳斯多种定位系统。目前国内开始普及北斗系统 ，OK， 就是全部支持啊。观点：美国政府把太空领域科技交给民间，大家竞争，结果是又精进又便宜。SpaceX 的潜力是无穷的，非常正确。中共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哈？中共问题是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科技体制。中国的科技体制的问题，我们曾经做过一个专题，大家可以去翻一下啊。中国的科技体制是没有办法让它快速的成长，为什么？官本位，就是说这个科技体制其实核心的是什么？核心的就是两头，一头是资金，一头是项目啊。就是说你要有钱，然后你要有应用，或者是你要有项目开发，这两头决定了你科技的发展。中国现在的科研体制是什么？钱掌握谁手里？政府手里。政府手里有钱，企业有没有钱？企业有钱。市场有没有钱？市场也有钱，但是政府的钱最多啊。政府以政府为主，这是一头啊，这是大头。另外一头项目在哪里？项目也在政府手里。所以政府手里又有钱又有项目，然后剩下的事情变成什么？变成造假，就是各种造假，从高校到科研机构，到企业造假，企业各种造假，就是从政府手里拿项目、拿资金，各种造假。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的投入是海量的投入。其实把西方国家吓得够呛，一看中国这个科研投入每年的力度这么大，都吓懵了。觉得哇，中国的科技得飞天一样去，但实际上1%吧，有没有真正的投入到里面去？有没有1%都不知道。所以这里面无数的假的项目，所以作假是中国科研体制的本质，所以那都是忽悠的。然后就是各种 KPI、专利 KPI、论文 KPI 等等。这些全是造假。中国的专利，所以中国的专利数量非常的高，中国的这个论文数量非常的高，吓死你。但是真正它的水平是什么水平？他们自己很清楚，都是骗的啊！所以中国的科技体制这一头，另外一头就是军工系统，就航太工业全部都是军工系统。军工系统有两个特征，第一个特征封闭，就是军工系统它只用军工系统的东西，它封闭的后果是什么？封闭的后果是质次价高落后，就是第一个。第二个，成本非常的贵成本非常的高。中国的军工企业上来都是以万人为单位的军工企业，那你想一下，万人为单位，它都是一个什么样的级别的企业？所以它成本非常的高，封闭、落后、质次价高，所以中国的军工企业就是一个这样的东西。所以为什么我们说它真的会 GPS 真的是50万人，那真的会有50万人，这真的是中国现在的情况。所以中国的军工企业，他现在想改革什么呢？怎么改呢？叫军民融合军民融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也可以让一些民营企业来参与这个军工项目，但是这件事情并不成功。为什么？两个，第一个，美国那边打击什么呢？你军民融合，你原来讲这是民用的，我就给你，军用的我不给你，现在你居然军民融合了，我就都不给了。这是第一头。另外一头，军工系统的强力抵制，那你强力抵制他也没办法，
中国的军事工业还得靠军工企业，所以这个并不成功。除非你真的有心开放军品市场，那你就把这个整个开放掉，那怎么可能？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所以在这个领域，你可以看到科技体制、军工系统往中间一放就是北斗啊，你的北斗就是这么出来的，所以它会是海量的投入，它的最终的出来的产品大概就是 F-35的成本歼20的产品，就是一个这样的东西。观点王老师说过题外话，最近用苹果的设备翻墙发现，目前的 iCloud 强制要求你同意云上贵州的服务，也就是国内如果无法 Apple ID 转区，苹果设备完全暴露在监控下面，除非使用国外的信用卡注册登记。苹果现在为国内的业务在专制面前也那么多软弱，这是苹果在这个问题上旗帜鲜明的软弱啊。情况现在在国内销售的手机全部兼容北斗系统，否则不能入网。所以现在手机上都写定位，而不用 GPS 来描述。中共推进北斗非常激进，基本国内的系统都在使用北斗。情况今天中午饭桌，湖南省宜章县财政局长说，19年县财政总收入7亿多，支出43亿，现在是拖一天是一天。同桌的广东省乐昌市财政局长说，我们也差不多。这也太恐怖了，差不多是这样。现在县财政全部都崩溃了啊！为什么会有2万亿？2万亿去支援县财政、区财政、县财政，就是这个情况，非常的清楚啊。观点，在国内送外卖的兄弟们，你们一天干12小时的努力劲儿，挣6000块钱一个月，出来了欧美国家，你们一个月能挣8000左右，还没国内累。现在送快递的门都不上门了，我理解他们的薪酬一天要能不拼命刷数量，就没多少收入了。低人权优势，把人累得像狗一样，这还领先世界。观点，快递费不能提高，只能说明消费力太低是这样的啊。情况，我从广东自驾到墨脱，目前玩了很多旅游区，很多从事旅游业的朋友告诉我，现在旅客只有往年的1/5%， 20%。提问，王老师你好，这几天美团外卖支付因为不能用支付宝，现在在国内的舆论都是喷美团。中国相关部门还发布公告说要调查支付宝跟微信的垄断问题。请问王老师怎么看这件事情？感谢王老师解答。美团的大股东是谁？美团大股东是腾讯，腾讯不让用支付宝啊，那么这就是大企业之间的这种我们叫这种没有底线的竞争啊。这个原因就是这么简单。美团大股东是腾讯，腾讯要在支付市场和支付宝竞争，就把这个支付宝从美团上面踢出去。这件事情就是这样啊。那么至于中国的要调查这个支付宝和微信的垄断的问题，我不知道他讲的是什么啊？因为理论上来说，如果要调查垄断的问题，国企的垄断比支付宝和微信要严重的多，对吗？他一个都不调查，去调查这些，说明什么？说明民营企业就是非官方、非国企的企业，在中国的地位就是那么的低，就是想搞你就搞你，就是我之前做的比喻就是乌龟和蛇的关系，它就是要咬你的啊，它忍不住就要咬你一下啊。情况，我在上一家公司的时候，专门干一件事情，申请专利，申报科技项目，评高新企业，一个字就是骗
骗项目啊，骗经费，骗补贴，这在中国是成行成市的。所以西方国家看中国的这个科研投入那么高，吓得半死。其实还是那句话，西方国家高估了中国的实力，低估了中国的决心。什么叫低估了中国的决心？我们从这个北斗这件事情我们就看得很清楚。中国在94年就开始立项做这件事情，80年代就开始议这个事情，说明什么？说明他们决心非常的大，对吧？早早的就把这事情想，就开始想这个事情，开始安排这件事情，开始做这件事情，而且投入50万人，26年，这就是中国的决心，中共的决心。中国的决心非常大，西方国家经常忽略，经常低估他们的决心。但是西方国家经常被他们的就是误解他们的实力，高估他们的实力。什么叫高估他们的实力？这么大的决心干出来的事情就是个这么个事儿。为什么？实力讲到底，社会主义制度没有优越性，中共是能力不行，就简单讲到底就这个问题，没别的原因啊。情况：2015年参观过北京一家有军方背景的北斗运行公司，这家公司专门为部队配备定位导航系统。当时给我们演示的是某地出租车定位系统、近海渔船防撞系统，这2项用 GPS 可以轻松实现。可是他们认为北斗很牛，当年北斗芯片很大，无法装在手机上，年服务费700多，可以发送60个字节报文啊，文报，这个报文是这个报是报告的报，文是文字的文，报文信息是北斗独有的一个独创的一个应用啊。提问：王老师，现在我对未来有些失望，对现在的学习工作提不起兴趣，对未来的工作一片迷茫，不知道该留在家乡还是上海这种地方。我应该以何信念继续？感觉现在对未来没有信心，自己没有信心，对人生追求什么也不清楚了。以前没有想过这些，现在还是想不通，请王老师指点。您是我的灯塔，指引了我前进的方向。没有人是你的灯塔，你是你自己的灯塔。我是这么看啊。我们在我们的成长的过程当中，我们从小开始慢慢学走路，开始讲话，开始学习啊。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建立我们的信念，建立我们的人生的 vision， 愿景。那么你在建立这个愿景的过程当中，你当然要付出努力啊。所以这就是我们学习的动力啊。为什么要去学习？因为你有愿景。我想当一个作家，我想当一个工程师，我想当一个司令员，我有一个愿景，那么我要为这件事情付出努力，做出准备。这是我们人生的一个常态的轨迹。当然我们会遇到很多的挫折，会遇到很多的际遇，有些突然发现我原来这条路走不通，那怎么办？然后我受到很大的打击，然后我重新收拾心情，重新建立一个新的愿景。这就是我们的人生。我们的人生是什么？就是建立一个愿景，然后去实现它。如果我们没有这样的愿景，我们就会迷茫，我们就不知道该干什么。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你现在需要的并不是去找一个灯塔，你也不是找一个人给你指导，而是你自己要踏踏实实的、认真的把每一天过好。先建立什么？先建立一个好的生活模式。在这个建立好的生活模式的过程当中，你比如说我现在没有一个我满意的工作，好吧，那你就去找一个满意的工作啊。你比如说我现在我没有好的兴趣爱好，我去建立一个好的兴趣爱好。你从这些最基本的事情开始做。如果你不愿意这么做，你说我先要建立一个 vision， 我才能够去做这些事情，抱歉，你永远建立不起来。
人就必须脚踩在土地上，你才能够获得真正的力量。就是什么？就是每一天我做一些非常简单、非常有效果的事情，有价值的事情，这是最有价值的部分。然后你再慢慢的发现你的 vision 是什么，然后慢慢的建立它，变成一个目标去追求，好吧？所以你不需要一个灯塔，你是你自己的灯塔啊。观点赞同王老师关于国内科研现状的评价，很多科研人员为了发表文章，完全不考虑研究的合理性问题，经费拿到手，实验大概做出来，发表文章出来就是评职称用的。这种文章不管发表多少篇，最后真正的科学问题还是研究不清楚，完全是浪费科研经费。是这样的，都是混日子，都是一个是骗，一个是混，一个是拍啊，骗混拍，拍什么？拍领导马屁。为什么？拿经费，拿项目。你们要去大学你就知道啊，大学的那些那个他们已经成为一个系统工程提问：中美后期的关系和谈判走向是怎样？老师可以做期节目分析一下最近的国际经济形势吗？疫情什么时候能够控制住呢？我先答一个，疫情什么时候能控制住？我真的答不了，我不知道啊，不知道疫情什么时候能控制住，这个无法判断。因为什么？在疫苗没有出来之前，所有的疫情都是暂时的，它的爆发会经常偶尔发生，不断的发生，就像香港，就像那个日本，它就控制住了，还大家以为都控制住了，哎，突然某个情况下，它又爆发了。所以疫情在没有疫苗的情况下，没有一个国家是清零这回事的。所以什么时候控制住，没有人知道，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中美后期的关系和谈判怎么走？谈判就没有谈判，中美之间在越走越远，双方在对立的情况会愈演愈烈，这是个方向啊。然后国际经济形势这是个很大的题目，我们找时间有新闻我们带着一起做好吗？观点分享一下我对人生价值的认识。我想大家都曾经对某些事物表现出兴趣，当你发现什么东西触动或者激励到你的时候，你一定要记住那种感觉，然后去追寻它，了解它。我进入游戏行业已经4年了，原因是一句台词触动了我，让我相信可以通过制作游戏和他人分享自己的思想，所以我一头扎进这个行业。我从月薪不到3000干起，直到去年我月薪突破5位数，这是很不错的分享，谢谢你啊。好，明谢健太郎，前总统李登辉对台湾最大的贡献就是终结党国体制，落实民主政治，让人们在他死后让人有在他死后放鞭炮庆祝的自由。Crab J， 谢谢王先生每天的节目，祝周末愉快，谢谢。南丰源 Hiroko， 谢谢。有关宣传的问题想问你，我常看都市传说、未解之谜之类的节目，发现很多中文节目讲到中国都是目击宇宙人类的事，但是讲到美国就是秘密残忍的实验、黑暗科技之类，感觉倾向性很强。请问这类娱乐节目也有政府的资源吗？让观众对美国产生恶感，好像符合您说的我们好他们不好。抱歉跑偏题了是这样我觉得关键其实不是他的结论，关键是你看的节目的过程当中，他陈述的这些内容是不是有依据，是不是科学。如果是扯的，那你当然不用先相信他的结论。所以结论其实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看这个节目过程中他提供的材料是不是真实的，这是最重要，好吗？
好，那么感谢大家。卢毅，谢谢，请王老师喝茶。我的观点，中国不需要北斗来定位，甚至你卸掉手机的电池都可以定位。OK， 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